大选年的抗议纷争，选后的国会暴乱，一直到就职典礼这天，美国的政治对立似乎没有随着结局明朗或时间而淡化。荷枪实弹，铁网环绕，取消传统庆祝游行，强调线上观礼，防疫与重兵是这次就职的两大关键字。FBI 还对进驻华府的25000名国民兵进行身家背景调查。Once they are certain that there's no insider threat, then that soldier, guardsman or airman. 就怕靠近拜登和贺锦丽的人之中藏有卧底，连自家人都防，人与人之间的不信任感逐步扩大。全球化再加上这个川普的这个民粹主义之后特别尤其是疫情又过来以后，所以很多中产阶级都已经变成失业啦，或者是没有收入啊。川普这4年造成的，我把它叫极化、两极化的现象，其实随着11月到1月这段选举的争议拉到最高点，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并没有办法在短期内弭平。对立激化，鸿沟加深。川普执政4年，被不少人直言是场民主噩梦。长期关注美国政治的学者分析，疫情与经济是最直接的导火线，但美国内部的歧义扩大，多年前早就埋下种子。美国的这种长期的种族冲突啦，或者是所谓多元社会里面的这种纷争啊，进步派跟保守派里面的对立啊，其实本来就是一直潜藏，而且蛮严重的。那么在奥巴马总统当选的那一刻，许多人的情绪就已经开始酝酿和爆发，其中有不少人就是后来川普的幕僚。拜登就任，美国未来4年也即将迎来新的政治气象，只不过内部的纷乱似乎也还没有告一段落。全球最大的政治风险顾问公司欧亚集团，他们就发布了2021年10大全球风险的报告，里面就把拜登执掌2极分化的美国排在了首位，意思代表说，他们认为今年最大的挑战可能就是这件事情了，甚至排名还有超过了疫情以及美中贸易角力。从选举结果来看，川普仍旧囊括近半数选民的支持，而时至今日，仍有不少人认为川普没有输。严重分裂的社会让拜登的内政外交备受考验，也让各国质疑美国是否有能力重整疫情后的国际秩序。1月6号的这个事件，一部分也让传统共和党建制派的人重新去反思，所以这个部分可能又会跟川粉这个区块做一些切割，但是这个部分要一点时间的发酵。第二个当然就是拜登可以看得出来，他上来之后的政策，4大政策之一就是要重新弭平国内的族群的这种撕裂。前面刚才那一些深层的这个矛盾，那就不是一届总统里面前3个月或前6个月，包括现在人家讲说拜登要采取一个政策闪电战，就是马上要勾销川普的几个重大政策，但是这一些重大政策其实在美国也有许多的这个争议那他要立刻做一个反转，是不是也有可能遭致一些反对？也许正是美国最分裂的时刻，且看自诩为美国治疗者的拜登如何弭平社会被撕裂的伤痕。TVBS 新闻花振森、李鼎立台北报道。网上看新闻，请下载 TVBS App 或直接按订阅 TVBS 新闻频道。